换个床单，换个被罩，这个新的洗一下，洗一下，拿烘干机给它烘一下。今天晚上换新的床单，然后换个枕套吧。好凉快，好凉快哟！耶，两只小猫咪出去散步了。然后那只二哈呢已经被送走了，因为那大型犬还是对很多小型犬就是很不屑，知道吗？大型犬看到小型犬就很不耐烦，特别是公狗对公狗，就是还是很有攻击性，所以阳光老师把那只哈士奇送走了。哦哟，这个雨下的好大！哦哟！哇，这个雨下的大！还好我的车在头这里。哎呦，好爽，好爽！久旱逢甘霖。哦，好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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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凉快！哇，刚才出去关了一下我的天窗，我的天窗没关，然后把我淋成落汤鸡了，太大了这个雨，跟我上次就是玉龙肉哥他们没来的时候，那几天雨下的差不多大，贼大。换床单被套，嘿嘿。哎呦，刚刚烘干机拿出来的，好暖和呀！下过雨之后，抱着好舒服，好暖好暖。先把床单换了，这是床单还是被套？这好像是被套。先换床单，好暖。把这些东西先拿到下边，被子，枕头，小鳄鱼，卡比兽。换床单是个大工程呢。OK， 哎呀，铺得我好累哦。床单算是铺好了，有点累铺这个，因为房车的床它不是整齐的，它是上面宽，然后下面比较窄一点。我上面是有1.2米宽，然后下面可能只有1.1米或者1.15米，所以说整个铺起来是很费劲的。铺的差不多了，只能铺成这样了。还挺好看的啊，跟原来那个比怎么样？把这边灯打开来 ，OK， 这样子亮一点，亮堂。啊，现在再套别的，就是有点卡通。它这个床单被罩，因为这个床单被罩呢是粉丝网友送给岳龙的，然后岳龙哥呢又送给我，因为他觉得太卡通了点。因为我家有小孩嘛，有我儿子嘛，也有可能会带儿子出来玩，这个挺适合小朋友的。加上整个队伍里面就阿挺最年轻嘛，算是年纪最小吧，
着实有点卡通。叮叮，还可以吧？一个挖掘机，我儿子最喜欢挖掘机了，可以。千罗印。嘿嘿，可以。卡比兽，好舒服。接下来换个被套。反正都洗了嘛，本来只是想换个床单的，后来想着，如果光换床单的话，跟我的被子颜色也太不搭了，所以还是给它全换了吧。哎，好累，尽力了，尽力了，只能铺成这样子了，只能铺成这样子了，是不是比以前好看了一点？整个床单、被套、枕头都换了。OK， 完美。换床单、被套、枕套实在是太累了，对于我一个男生来说，特别是换这个被套。特别难，把被子塞进去，然后还要把它撸正、撸平。OK， 把这个灯关了。哎呀，不怕被淋感冒啊？这么奔放。刚才这边狂风暴雨，阳光老师的遮阳棚啊，深受。受重伤，因为刚才这边风跟雨贼大，阳光老师忘记收了，所以这个遮阳棚可能是被那个风给刮坏了。不过好像也没什么损伤嘛，我刚才看到是整个已经全部掉地上了，那现在好像又撑回来了，感觉还行嘛。去我的小野地儿上个厕所，哎呦！前2天这边地都裂开，然后现在又湿哒哒的。